一名年轻员警右手抱着三岁小女童走进警局，来到会客室，担心小孩子一人在陌生环境会哭闹，还刻意留下两三名员警在一旁安抚，但就是不见女童家属。带回来我们派出所那个会客室这边安置。 22号深夜，南投埔里镇水里巷，这部绿色小轿车传来女童哭声。惊动附近居民报警处理，员警查车后，想要联络女童家属，却发现这辆车是一部失窃赃车，无法确认女童身份，只好先将女童带回派出所照顾。小孩子带回来就我听我们安抚，给他吃一些牛奶啦，还有一些饼干，就没有哭了。 警方在现场等候，希望找到女童父亲，但苦等了两小时，女童父亲就是没现身。到了隔天中午，女童的叔叔和奶奶才匆匆赶到警局带回小孩，但面对警方询问，就是不肯说出男子行踪。路边买东西，或是，然后可能是发现警方在现场就不敢。 不敢回去。原来女童父亲是名毒品窃盗通缉犯，25号被远警逮捕，才供出弃女过程。表示当时下车买东西，女儿熟睡，留她在车上，但回来时发现远警在场。由于轿车是偷来的，自己又有案在身，看到女儿有警察照顾，绝对安全。这番话让警方很傻眼。谢才玉凯，南投报道。